公主，交给我来处理。贵妃娘娘一向最爱赞誉白姐姐擅长持家理事，怎么会连这么重要的钱袋都弄丢呢？一个钱袋而已，我钱袋多的是，丢个一两个也不打紧，谁成天看得那么紧啊？是啊，丢一个两个也没什么，好巧不巧的丢的是贵妃娘娘赏赐的吧，好巧不巧的偏偏就让吴小姐拿着这袋钱打赏着我让公主送食盒的大太监呢。哎，说来也奇怪了，我最近送了那么多香囊啊、玩意儿啊、糕点呀、什么的给公主，怎么公主一直就偏生我的气，不肯吃不肯要呢？后太监，又要让你送给本公主的东西，为什么送到这里来了？你给本公主说清楚。是吴小姐吩咐的，只要南宫小姐送来的东西全都不必送给公主，说是公主讨厌南宫小姐，让我送到这边来，她自会处置呢。公主，公主，臣女是听不到公主已经生气骂人了吗？还不赶紧认错。白姐姐，你下手可真狠啊，吴小姐怎么说也是官家小姐，千金之躯，可没打脸这个道理啊。公主，钱是白木子让我给太监的，南宫小姐送来的东西也是白木子让我拦下的。白木子说了，公主你和南宫小姐的关系太好了，贵妃不喜欢你们太过亲近。好你个白木子，亏我平时待你那么好，想着你是贵妃娘娘的侄女，大家闺秀知书达理，身边的事情都交给你管，你就是这么管本公主院子里的事情的？公主，吴青云他胡说八道呢，臣女对公主殿下忠心耿耿，尽心尽力，怎么敢做出这种事情来呢？